填土之道有道理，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这集我没有准备任何的草稿，因为我本来没有想要讲，没有想要录节目，因为礼拜六、礼拜天嘛，我这两天都比较晚睡，所以其实刚刚本来已经想带这本书就进我的房间，边看书边准备睡觉，因为明天我要去台北。但是最近在网络上遇到一些朋友，他们有一些问题，就是疑问，所以不见得是非常，它不是一个很深的问题，但是它是一个很容易让一些可能入门不久的酒友搞错的问题，所以我就特别拿这个当主题，然后大概花个15分钟就好，把这个稍微厘清一下。重点在于说，什么叫做甜度？甜哦，sugar 葡萄糖，最主要是葡萄糖啊。我们很简单，只要分两种酒来讲就好，一个是清酒嘛，另外一个是葡萄酒。会用甜这个来当话题，最主要是因为，我先讲一个我之前提过的观念，就是说，甜酒基本上呢，除了少数的场合、少数的情境、少数的搭配、少数的个人喜爱之外，它并不适合拿来搭餐。请注意，我讲的是搭餐，我并不是说不适合拿来喝哦。我个人还蛮喜欢甜酒的，特别是有甜有酸的那种，比如说 ice wine。应该讲说，我个人最喜欢的酒种的话，以红酒的话，我喜欢的是意大利的Sangiovese，或者是就是 Brunello de Montalcino，或者是 Nebbiolo、Barolo 那个区域的 Amarone， 我也有偏爱，可是 Amarone 很容易酿到有一点过甜，因为它本身的酿造方式。Amarone 这个以后我再花时间讲哦。Amarone 是 A 开头，Barolo，然后 Brunello 的 Montalcino， 这个都是 B 开头的，所以就是跟汽车一样，这个叫做意大利的2A，1A 2B 哈。当然这只是好玩而已了，虽然这些地方的酒都蛮贵的，是没有错哈。那如果是以白酒的话，红酒也有做成甜的哦。我讲的不是说什么雪莉酒啊，部分的雪莉酒啊，或者是波特酒啊、马德拉酒啊这些东西，不是这种加烈酒。我讲的是某些红酒，它也有刻意做成甜的甚至有做成红酒的、甜酒的、气泡酒的，我都喝过。但这不是重点啊，红酒基本上是比较偏向干型的，就是 dry 的，因为它是要搭餐用的。那白酒的话呢，基本上呢，白酒的甜酒，我喜欢的是德国的 ice wine 酿造的那种，最喜欢的就是冰酒，冰酒。那 TBA 我倒是觉得还好，因为 TBA 有时候会有一种那种跟那个跟那个麦秆酒一样，把细头一样，会有一种发酵。讲发酵很奇怪，这些酒都是发酵酒，但是我的意思是说，那种发酵是属于在还没有正式进行酒桶发酵时，它就已经先发酵，野生酵母发酵的那种味道。
这一点，你如果对葡萄酒就是有一些程度以上的认识的话，你去回想一下 Pasito，就是这种麦秆酒跟这个ice wine 跟那个TBA 的制造过程中间是不是有类似这样的情形？可能有人会说，那 ice wine 也会有类似，因为他们都要挂果嘛，要在以 ice wine 来讲，也是要过了收获期，要冰天雪地结冰嘛。但是我觉得它有结冰呢，其实就某个层面上是有影响到，因为它收获期更晚，比那个 TBA 更晚。TBA 它已经那时候还不见得变成 ice wine，它还没有结，还不见得有结冻，它还没有结冻啊，不是不见得没有结冻。冰酒通常都是要到气温要很低才会啊，所以不是冰酒，冰酒用的葡萄，所以ice wine 在那种特殊气味上面，我觉得比较少，它会让我感觉到比较属于纯粹、精粹的那种葡萄甜酒，再加上高酸度的那种综合出来的一种美味的形态、姿态。特别是用 Riesling 这 Riesling 也扮演很重要的角色。Riesling 应该是我最喜欢的葡萄品种，因为除了说它可以酿成我刚刚讲的冰酒之外呢，其实 Riesling 呢，它在它在德国的部分，其实我以前有写文章提过，因为台湾很多酒友会有这种不能讲误导，而是说这市场导向所带来的结果，会认为说 Riesling 就一定是酿造出甜的，或是德国酒一定是甜的，只是那个甜度不一而已。答案不是如此其实 Riesling 在德国呢，大概有，当然这资料是十几年前的资料，但是我相信这不会有太大的改变了它大概是占了2/3，以德国的白酒来讲，近年来的确是会有改变，是因为气候暖化的问题，所以Riesling 的葡萄比较容易达到成熟度，然后那个糖分会增加，所以以前的Cabernet 以前的现在的 Cabernet 可能喝起来有点像是以前的 Chivelles，就是 Chivelles，就是那种第二个等级 QMP 的第二个等级。那种太过那种就不好了，但是有一点点甜，有一点点气泡的那种 Riesling 我可以接受，没有问题。而且我觉得那个其实不太影响到吃饭的味道那如果说它是真正的更 dry 的话，更干口就是 dry 干口不是那个甘甜的甘干口的话，那我觉得会更适合拿来搭餐，它是有酸度的。那时候的酸度就很明显了，就会让你觉得说吃饭配有酸度的酒，或是配有单宁的酒呢，其实我个人觉得都是很适合的。前者是比较适合拿来配这些白肉或是海鲜类的东西，后者就比较适合配那些处理过的肉类的料理，特别是红肉类的料理。那个葡萄酒如果说即便是红葡萄酒也是一样，如果它太年轻的话呢，我讲的不是甜酒如果它太年轻的话，就是刚出厂的那种，它没有在酒厂里面摆太久的，就刚出厂的那种的，特别是新世界的酒，某些那个红葡萄酒，可能跟它的葡萄品种有关，可能跟就是我刚刚讲的这个气候有关，或者是它成年的时间不够长，你喝的时候呢，会因为还有那个香气的问题，会导致你会觉得这个酒是甜的。那种甜有实际上的甜，就是气候暖化或者是它熟成的时间不够长，某些东西的这转化还没有很明显。其实糖类这种东西呢，它糖或酸呢，甚至包含所谓的氨基酸，其实它并不是那么容易做这个化学变化的，除非去结合某些东西。可是以酒类来讲的话，酸和
酸倒是还好，单宁也还好，但是糖分要去跟什么东西结合，在酒这个物质里面呢，里面含的物质里面是很难找到的，就是所以甜酒是比较可以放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比较不会因为这种放久而做改变。当然，讲可以放或不可以放，感觉起来好像这是一个负面的名词，其实不是哈，就是说。如果单宁你是因为放久的关系，让它慢慢的纯化，因为它跟色素结合，然后变成就是另外一种物质，然后单宁变少，颜色变浅，那其实你搭餐方面其实也就是不会，有些人会对过强的单宁，因为单宁会跟口水、嘴巴里面的蛋白质结合嘛，会让你产生刮舌头的感觉。那柔和一点总是比较容易接受，但是太过柔和，完全都没有的话，其实喝起来也对我来讲的话，会觉得好像少了一点点味道的感觉哈。另外就是说，酸度的部分，酸度也是会结合。如果要它太酸太饱满的话，它可能就沉淀，比如说90酸，它沉淀会跟那个酸碱中和吧，里面某些碱性的物质可能它就会沉淀，变成这个90酸盐沉淀一粒一粒的这样，有时到酒会出来那种像碎石头一样这样的东西哦。那个不是坏掉，那个是化学成年正常的过程。我刚刚讲什么了？没有写稿就是这样的坏处。我例如说甜这个部分呢，所谓糖分、葡萄糖的部分呢，其实，它对于搭餐来讲的话呢，是比较不容易，的。包含我刚刚讲了红酒，如果你是太年轻的红酒，或者是你本来带的就是比较偏甜的葡萄酒的话，它就会很容易让你觉得在搭配的时候会有，这里哪里怪怪的，哪里觉得怪怪的，为什么？因为我之前也提过了嘛，人类进食是为了要补充糖分嘛，补充能量嘛，能量是从糖分转化代谢产生的嘛，这一点所有万事万物都是这样子，小到那个大麦要发芽的那个末哦，那个麦芽哦，我们的麦芽 whisky 的末，大到人体，或者是细菌、酵母菌要生长，乳酸菌要生长，它对于酵母菌而言，要能够活下去，它也要有能量，这个能量也是要从糖来产生的。但是呢，它在有氧气的状况底下，它可以很活泼，或者是说很天然性的是，吃了糖分，它不是要产生酒精，它是要代谢产生能量，要繁殖哦，分裂繁殖。它会把这些能量花在上面。至于说，我们为什么讲说酵母菌可以治酒精呢？那是因为不管在葡萄酒或清酒环境底下呢，通常这个酵母菌丢下去发酵久了之后，那个产生的二氧化碳会在那个酒楼上面形成像一个无形的盖子一样。你沉在底下的酵母或在中间的酵母呢，它就变成进入一个，它会慢慢消耗本来就溶于酒体里面的氧气，但是一旦时间拉长之后，氧气慢慢没有的时候呢，它就会变成一个无氧的环境，或是讲厌氧的环境。厌是讨厌的厌。这时候呢，酵母它为了要生存的话，它必须它要吃糖嘛，但是它另外一种无糖的，在无氧气的状况底下，它会发酵，然后发酵呢进行这个代谢的作用，这时候它产生的是酒精。详细的部分只要牵到化学，我们不要讲那么深哦。就是说，风味当这个氧气都存在的时候呢，酵母菌跟人是一样的了，就跟一般动物一样，就是它没有什么奇怪的行为。
那发酵是在于无氧的环境底下，在厌氧的环境底下，酵母菌才会进行发酵这种行为，这是它的 Plan B 哦，所以发酵是一种 Plan B 的行为。那回过头来提哦，就是说，嗯，我刚刚讲这些东西就比方讲说，天然它就是做成甜酒啊，或者是天然它就是甜酒，或者是说因为气候改变的甜酒，这个这个没有话说哦。然后这样子类型的甜酒基本上不适合大餐，是因为你要获取能量，你喝酒的过程中，喝酒又有一堆糖分在那边，很快就会让你觉得会血管里面哦，这个你的糖分的那个值就跑上来了。哎，大脑自然而然就会跟你讲说，哦，或是你要分泌胰岛素嘛，去分解这个糖分，就会跟你讲够了，够了，不要太多糖分进来了。题外话，我最近我医生也跟我讲说，叫我不要再进食。他说，糖尿病的如果是那个血液中含糖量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已经在这里了。然后我说正常应该在哪里？他说应该在这里，所以叫我要少吃一点糖。我自己要担心啊，那这种状况，你的糖尿病就很麻烦了啊。那虽然我很喜欢吃甜食，但是也要节制啊。我遇到了一些朋友们这阵子问到我问题是说，他去吃饭什么的，然后带了酒是甜的啊。除了说我刚刚讲那种情形之外，第二个呢，像我建议他说，那你就带雪莉酒去吧，因为他要去吃日本料理嘛。我说你如果他说清酒也是甜的，我说讲清酒这个会是甜的，这一听就知道是没有看我的节目，或者是说他对清酒基本上是入门的，或者是他跟我讲说清酒就不在温热的喝吗？那甜味会更明显等等，这个就是表示对清酒的了解程度是很浅的哈。因为当然也有可能他特别敏感了，但是我前几期就已经讲过，我在谈日本酒度的这个时候我就提过了，清酒是可以做到很不甜的。那市场上有没有这样的酒？有，而且呢，对于日本人来讲呢，太甜的酒他们的接受程度也没那么高，他们也是比较倾向于做日本酒度。如果零是你感觉起来喝起来跟喝水就是那种甜度差不多的话，那正三、正五、正三、正五，甚至正七什么的，那以上的话，那你喝起来就会觉得 dry 哈，就更干口。所以很多那个啤酒广告不是也是 super dry 嘛，用 dry 来形容嘛，因为他们喜欢喝的是那种喝下去不要嘴巴里面还有一些奇奇怪怪味道，就是很什么 sabali， 他们讲 sabali 很清爽的感觉。所以他跟我讲说，然后他带了红酒过去，他觉得配板前的料理，第一个我觉得这样就不合了，因为你带红酒去配这个板前的那些鱼的料理，就不合。好，这部分我就不用讲了。就算你带白酒，你也要小心。你不就像你带德国酒，以在台湾德国酒目前进口的状况来讲，要真正买到那种很 dry 的，就是不甜的德国白酒 Riesling 的，甚至其他葡萄的都很困难。这时候呢，我会建议你要买的话，可能就要买罗亚尔河的那些干白酒，或者是波尔多的两河之间的干白酒，或者是说意大利、西班牙某些indigenous，就是所谓的原生葡萄的干白酒。那你说怎么去判断？要有经验，你要去查。好，现在网络上很多东西都可以查得到资料，或者是就继续看我的频道吧。也许其实我说我日本酒米我已经整理了大概60-70种，然后包含它的特性。不过日本酒米跟日本酒度基本上是没有正相关的了哈。这个我之前有提过了。那
葡萄品种的话，就有可能会有有可能会有相关，但是它也不见得正相关。只是有些葡萄就比较容易成熟，比较容易产生葡萄糖嘛。那有些葡萄的话就比较晚熟，或者是它可能栽种关系纬度要比较高，或是海拔比较高，那日照比较少的话，比方讲 Pinot Noir 或者是呃几年以前的 Riesling 这种葡萄，它不适合种在纬度太低或太热的地方。那他们这种酒的，因为甜度相对比较低，所以酸度自然而然就更凸显、更明显出来了。另外的选择其实，所以我那时候跟他讲说，你不应该带这个红酒，你要么就是带雪莉的Fino。他说雪莉酒不都甜的吗？雪莉酒也是甜的，只有占一部分。我记得雪莉酒好像也是2/3都是 dry 的干雪莉，只是台湾很少引进哦。最近我可能会接触到另外一款雪莉酒，我可能会跟厂商讲，看看他能不能给样本，但是我不认识他，他们不知道会不会给啊。这部分再看看吧哈。我顺便打一下广告，就是说那个 whisky，还有另外2款雪莉，另外2款烧酎，就是一个进过这个艾雷岛桶橡木艾雷岛的 whisky 桶，另外一个是经过bourbon 的 whisky 桶的烧酎预烧酎。这3款酒我要联合进行活动，然后用 K 开头。这不能讲新年度，我说这个工作对我来讲就是一个偶尔会做吧。那现在我也不想用凤凰展示，因为已经飞太久了，现在已经落地休息了，对不对？所以我在海边嘛，所以这海恩的卡夫卡系列 K， 这一次就 K1 K2 K3，那么 K1A K1B K1C 就 K1 系列 A、B、C 分别是白色的 whisky 和这个艾雷岛的whisky 桶的烧酎，或者是 C 波本桶 whisky 的烧酎。我是希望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因为都各只有10支，你可以一起拿会比较好，因为味道都不一样，这是日本的酒厂做的哦，这个量很少哦，是我硬跟他们拿的。那回过头来讲，我也跟这个小朋友讲，我说雪莉酒不是甜的，你听到甜酒这些东西，其实基本上就是因为早年台湾进口商进的雪莉酒都是进甜的为主。其实雪莉在国外，比如说西班牙，你要吃那个 tapas， 就是那种下酒菜，那种小盘的下酒菜那种东西，上面有一个盖子那种，它基本上配的都是干雪莉嘛。干雪莉的话就是 Fino 等级啊，或者是什么 Porto 还 Porto， 就是那个港口也是 Fino 等级啊，然后产生区域不一样。还有一个什么 Mazzarella， 那好像变成 cheese 的名字 ，M 开头 M 开头那个字，以前我有写过，今天就没有叫出来一镜到底。那3个等级的，那3个都是 Fino 等级的雪莉酒，只是产地不一样而已。但是我有说，Fino 其实还有更高同种类型，但是更稀少一点的干雪莉，这个我要去找，我要去喝看，然后看看结果怎么再跟大家讲。带这个去配所谓的板前料理，其实我觉得也是可以的。为什么？因为板前料理吃寿司嘛，那你这个雪莉酒做的这么干，这么的 dry， 没有甜味，它就是可以拿来配这种海鲜的料理，特别是 tapas， 它会有一些用很多橄榄油或者是辛香料，比方讲蒜头、parsley 等等的，拿来配这个板前最好的其实应该是本酿造或者是纯米，而且是初阶的就好了。你也不要选到古酒，就越新鲜的纯米本酿造就可以了，然后也不用去加温。那寿司
本身温度那边很高，你再去加温你的酒干嘛？就是维持冰冰的喝，大概10度左右，也不要太冰，可能10度左右，放在冰桶里面，然后这样配着吃饭就可以了，一瓶就可以搞定了。我昨天在头城这边就是有一间店，手艺比我想象中稍微好一点，但是它是属于台湾的日本料理店。那墙上也是一堆日本酒，然后因为我比较晚去，他特别还帮我做菜，虽然我点的是简单的东西而已啦，就炸个软壳蟹啊，吃个鳗鱼饭啊，弄个蒸蛋啊，然后他当然有附味噌汤嘛，然后还给一个沙拉。我从他的沙拉开始，不是说顶好吃，但是就会让我觉得，哎，这个有一点花一点心思在做哦。然后蒸蛋一向都是看这个店家，其实它是一个最简单的东西，但是也是最难做好的东西。他做出来中，我感觉出来，那应该是已经之前做好，他重新再把它加热了。可是没有办法，因为我去的时候人家已经要打烊了，那个东西就收起来了，它是硬着让我吃的，所以我这点我没有什么好抱怨的。但是即便它是稍微偏冷一点，就是可能是微波加热或什么的，但它吃起来那个还是够嫩，就是说那个蛋里面不会很多气泡哦，这个就是有一点水准的。那另外软壳蟹的部分，我觉得季节不对啦，所以吃起来会比较水，因为那个退冰嘛，退冰之后那个肉没有那么结实，那是点菜我的错，因为其实它里面我有看到黑板上面写说有什么煎缩啊，有什么东西，因为听说老板是每天去大溪渔港去拿货的，所以下次也许我去试试看。啊，至于鳗鱼饭的话，就没什么话好讲。那台湾很多养殖鳗鱼做的那种鳗鱼包，那种加热去弄的。只是昨天我特别想吃鳗鱼饭，所以我就跑去吃了。不难吃，但是绝对不是想象中那种热腾腾的饭啊、现烤的鳗鱼啊那种，不是那种等级的东西。他那边可能就是要点一些以鱼货类的东西为主，哦，烧烤什么的。那生鱼片，昨天我没有点了，因为我点这样，他就说你这样点太多了。后来我外带了一份花寿司回来，觉得还蛮好吃的。当然不是昨天晚上吃，是今天中午的时候吃的。后来我问他，他一个人套餐如果真的要做，可能1000块就可以做得到了吧？哎，算很便宜啊。我可能会找个时间过去吃。然后他呃也跟我讲说，可以让我带酒过去，带酒过去喝。然后我说，可是我没有住在这附近呢，我住在离这边大概十几分钟的车程的地方。其实吃完了也都半夜了啊，你说这路上会有什么警察吗？但是我们不能这样想，因为饮酒过量有害健康，然后酒后也不能开车。他就跟我讲说，他帮我叫那个白牌车，因为他们一定常常遇到这样的客人。我说好啊，如果这样，那我就可能看看如果朋友来找我的话，我们再一起去吃。以前1000块钱1000出头，会让我想到以前差不多15年前育才何时的价格。育才何时早期韩的朋友应该都还记得。当他手艺比不上小林师傅了，但是也是年轻人。我想说去那边吃久了，跟他聊聊天，嗯，尽我的能力，我不是师傅啦，这样讲有点怪，就是互相交流啊，酒的知识、餐的知识，大家交流，互相进步。这一期讲了半天也是有点杂，我的主题是在讲啊糖分、甜度的问题，然后这个牵扯到搭餐，我最主要强调的是，你不要去选那个太甜的酒来搭餐，那样搭餐呢，第一是很容易吃饱，第二个是不配，会觉得跟那个餐搭不起来。那这个朋友的一个例子，就是让我联想到，包含红酒到白酒，很多哪些是可以拿来搭餐，哪些不适合的。然后最后我用这个当结论啦。最后我跟这个小朋友讲，我说，你如果怕不精准的话，你就是
你带香槟去搭你喜欢吃的板前，你喜欢那种美美的东西嘛，或者是师傅要帅气的那种东西嘛，不，那种餐厅啦，不是那种东西。那带香槟的话，请注意就是我只提醒你买白中白的香槟，反正英文好像叫 brown de brown 嘛，白中白就全部都用肖多内这种葡萄去酿造的，它通常都是有一定的酸度的，还有气泡。然后不然的话就是你狠一点吧，如果你是心情不好想买醉的话，你就带 whisky 去。麦卡伦也不用买到30年，太贵了，带个12年的去就可以。或者是麦卡伦，其实是我记得它是 blend，呃，它是 single malt 吗？还是 blend？不然你就是带那种 blend 调和式 whisky 去就好。那种艾雷岛那种风格太强烈的，你不要带去。虽然说调和式 whisky 对于搭这种板前料理还是太强了，但是你不是要喝醉，你不是要丢一堆冰块下去，所以你去，因为我在台北也有看过有些人纯粹他是要喝酒的，然后他不是要吃很多什么会席料理这样一套这样，他一个人嘛，一个人做板前的话，当然吃会席料理有点怪怪的，所以他就是我记得他喝一本好像角瓶吧，还是麦卡伦我忘记了，反正日本威士忌，然后放冰块这样喝，然后师傅也是念的慢慢的，为什么？因为他知道客人是来喝酒的，然后就慢慢做，一罐一罐这样做，他吃完之后，大部分时间是在喝酒。然后离开前，大概一个人大概就喝掉那一瓶 whisky。我是跟这个小妹妹讲，我是说，如果你想这样做也可以啦，这个也是可以搭配，因为所谓的餐酒搭配呢，我们也不要想的太严肃，说一定要把它做到很完美。但是你每次吃饭喝酒，有些时候就是有特别的意义在嘛，那个意义就是因人而异看你的状况。如果你今天纯粹想要喝酒，然后配东西的话，用 whisky 来配这个板前料理也无不可啦，真的也无不可。可是如果你是觉得又想要喝酒，然后又希望能够搭的稍微能够还可以的话，你在选葡萄酒的部分就要小心了，不然你就干脆选清酒。那我就跟他讲，清酒你就不要选那些精米步合那些东西，你就选纯纯米最基本的纯米等级，然后日期不要太久的，距离你拿到这个日期不要太久，至少出厂日期跟你拿到的日期。然后另外就是保存，然后不要去温酒，大概10度的温度，带一瓶清酒去就好，或者是本酿造，我觉得这2个就够了，真的不用等级不用太高，了不起都特别纯米、特别本酿造，然后这样慢慢吃、慢慢喝。这个如果是它是够水准的料理店，然后再请他烤一条鱼，好最新鲜的鱼，不要太大只，就是当你在吃到冷的时候，中间有一个热的鱼，让你可以搭配你的清酒，这样就很舒服了。宜兰这边大溪渔港嘛，有很多渔获料嘛，所以连台北都很多人来这边来拿。所以如果在这边吃饭的话，一个烤鱼，特别是用面粉脱过的那种鱼哈，就是包裹一层面粉去煎的那种，它会吸一点点油，但是最后上桌的时候，上面是一层白色的纸，然后把鱼白色的吸油纸，然后把那鱼已经都就是煎好，用煎的哦，不是烤的哦。煎好之后，然后放稍微油让它去掉了。这时候那个鱼因为它表面有裹那个面粉嘛，再加上鱼皮啊、鱼的油脂什么的，会让那个整条鱼其实很 crispy 很脆。我说表面啊，但里面的鱼肉因为是用煎的，慢火去煎的，它就是还是很多肉汁。这时候放在一个盘子里面，那个白色的那种吸油纸，然后放在上面，弄一点胡椒粉啊，弄一点这个
荆棘啊，或者是柠檬啊，这样稍微这样吃一吃可以改变味道。但喝酒之后已经很舒服了，真的。如果是你在吃寿司的过程中有来这个，或者吃完之后来这个就够了，就不用点白饭。那个鱼这样吃很舒服，真的。鱼如果新鲜，技术很好的师傅煎这个鱼呢，配日本酒决战，那种感觉会比喝葡萄酒还要好，真的。讲的有点拉里拉杂了。那这一期标题要什么了？就是甜分、糖度对于搭餐的影响。我希望讲15分钟，还是讲了35分钟？好，就这样了。这一期到现在，我估计明天可能就会破100万订阅，不，破1万订阅了。但是还是请大家再多支持一下哈。我之前是讲说不在乎，可是那种数字跑出来的时候，你总会觉得稍微看一下。那就放开一点吧，有1万其实也不错。虽然我觉得那1万里面哪里来的我不知道，而且有一些巴西啊哪边来的人，有的我之前都没有上字幕，你连中文字幕都没有了，他要怎么听得懂我在讲什么？但是也很感谢的，他们就定了，定了之后，可是对我没有什么帮助，因为那个我都请某些朋友们说，你就把它当做录音机，把它开到最小声，让它去播。为什么？因为它就会有统计那个流量的时间，那个才是更实际的东西。不然你只是点个赞，当然也很好，但是 Google 也没那么笨嘛，他会去看流量嘛，看你实际上花在那上面的时间。所以我知道有朋友在帮我啦，他会开着就让他去跑。谢谢你们，按赞、点阅、分享，然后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拜拜。快要夏天了，好烦哦。